R&D 团队跟 Operations 团队，台积电才成为兵家必争之地。全球半导体业霸主台积电一路走来有全球见证，但关键技术和专业人才引起对岸觊觎。近期张忠谋接受美国纽约时报专访，谈中美科技冷战。他说大陆想夺得半导体业霸主地位机会不大，直言我们控制了所有关键，如果想要掐住大陆，大陆真的无能为力。一直到七奈米我们才可以有十分的信心。而张忠谋在专访中也提到，美国祭出一系列政策，阻止大陆企业获得尖端半导体技术。张忠谋说不担心，因为美国企业会失去业务，大陆会找到反击方法。台积电的话，就是因为它可以有所谓的企业文化上的优势，然后甚至于是说对于经营团队本身的话，是一个尊重而且独立运作。专家认为台积电商业模式和领先技术大陆难以追赶，只是面对台海冲突，外界盛传台积电晶片能保护台湾免于侵扰的细盾说，刘德英首次否认，认为大陆不会特别因为半导体而展开对台湾行动，也不会因为半导体改变对台湾规划。细盾没有错，它可以去增加今天中南海下定要攻击台湾这个决心，可能要再多想一下，或者是他必须要多考虑一下，但是我们不能只有靠细盾。换句话说，不论细盾对经济带来多少影响力，中共都不会放弃武力犯台，要保护台海只靠细盾不够，依赖的是台湾国防实力以及民众决心。 TVBS 新闻小小张慧仙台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